海边度假，黄黑皮男生画上泥泞的这个海妖妆，包出片的。画一个轻薄贴肤色的底妆，修容笔自然修出鼻翼轮廓。腮红膏以 W 的形状点拍在苹果肌到鼻梁上过渡。色的定妆粉全脸定妆。这样就会让之前的底妆颜色更贴皮肤，不会有假白或发灰。粗头的水眉笔画出那种狂野粗犷的眉形，眉形找对了，亚裔感的味道就出来了。哑光的肉粉色作为打底色，在整个眼窝处平涂。哑光肉桂色加强下眼影和眼睑下至，上眼影的后眼尾也可以加一点，让眼妆有拉长的深邃感。用哑光的黑色眼影画全包的眼线，这样颜色过渡更自然。重点来了，找到和图片上妆容相似的牛郎色或珠光眼影，直接用指腹涂抹，这样上色更饱和。眼中基本就是偏暖色系、偏橙色调的各种珠光叠加在一起，重点就是在眼头的2抹蓝色眼影。先用哑光色画出晕染范围，再用偏光色叠加，这样层次感就出来喽。放大看一下，从冷色晕染到暖色，过渡很重要。还是要加强一下睫毛根，不挡住眼神光。还是先用哑光色打底，画出鼻梁上的蓝色，还有脸颊两侧刚刚打腮红的位置，再用这个偏光的绿色叠加在刚刚涂抹的蓝色眼影上，是冷色系，但层次的晕染就出来了。再用之前蓝色的偏光叠加在颧骨最高处，向面中晕染。偏光的紫色涂抹在面中，想要这个妆画的好看，颜色之间的过渡非常重要。眼头用液体的爆闪高光做提亮，唇色选了一个哑光的丝绒奶咖色，唇峰和下唇点上透明唇釉，就很搭眼影和整体妆面的光泽感。再用偏光色点涂在唇峰和人中上，增加唇峰的立体感和整体妆的协调性，这样包出片的海边降温感妆容就大功告成喽。